林东武宫，威北加巴巴底东武宫，双帝大年十八罗汉灵隐寺九王大帝，借此机会感谢各圣宫鼎力支持，在我们筹办过程中资源上的协调分享经验心得，以实际的行动组织强大的游行队伍，造就本届大游行的声势与规模，一起加冕本区域九王盛典的光环。也希望将每年在农历九月期间列成的巡境大游行活动全面发展，成为本地的特色宗教、特色文化、特色旅游的庆典节日。携手同心，将大游行庆典的形式再创高峰。最后，前来参与的三星大德们，我请你代表新老公董母公、理事会、青年团、妇女组、全体同仁，祝大家安康、幸福、青春，万分感谢，谢谢。好的，非常感谢我们的工委会主席陈慧明工友。那接下来呢，大会要恭请我们马来西亚董母宫九皇大帝总会长纳豆李贤元工友到台上来致辞，我们热烈掌声欢迎。谢谢我们的金牌司仪，就是每年他由他负责陈华师啊，对啊。尊敬的工委会主席陈飞文工友，双击大年新老公东湖宫的理事会主席吴念亨工友，以及在座台上的全体的贵宾们，各位善信，各位的有功的代表，以及所有有功的工作人员，我很荣幸的能够在双击大年成立这个各圣宫组织的花车大游行，今年是进入第三年。从每年的举办情况下，一年比一年进步，可以是可喜可贺的。身为总会长的我，以衷心最高的心意代表总会祝福所有的友工，这一次的大游行圆满结束。大家都知道我们马来西亚的宗教自由，尤其近年我们董母宫九王大帝的正典，充分地表现出全马的所有华裔同胞对我们九王大帝信仰又走向一步。我们可以看到各城镇、各乡村都有很多的信徒祭拜我们的九王大帝的信仰，能够是公表能力，充分的表达出我们宗教的团体的团结力量。
几年来，马来西亚在宗教方面能够说有一部分的极端宗教分子、极端种族的分裂分子，使到我们所有的全马的宗教团体、各民族的精神受到极大的压力，所以各位的善信，我们要秉承着我们中华民族儿女的五千年文化，在马来西亚扎根，在马来西亚永远地流传，使我们身为马来西亚的马来西亚人立足在这个国土上，过着安宁的、和谐的、幸福的日子。所以我们九王大帝这十天的祭福，各位善信的膜拜，使我们在宗教的和谐，在我们的神明的保佑之下，能够各做一个安宁的、太平的一个日子。所以今晚呢，这个游行呢，可以充分的表现出我们华裔同胞的团结力量。我们要严肃下去，年年代代永不灭世。最后，做在座的嘉宾善信们，吉祥快乐，家庭幸福，谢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我们再来个热烈的掌声，谢谢我们尊敬的纳豆，就是马来西亚多姆宫九皇大帝总会长纳豆李贤元，谢谢。那接下来再一次呢，我们就来到今天我们的开幕嘉宾的开幕词的时候了。然后再一次呢，让我们来恭请我们的国际贸易及工业部副部长纳豆李志亮先生的代表呢，就是 YB 许汉宏司仪员到台上来为我们致开幕词，我们热烈掌声有请。谢谢大卫司仪，陈果成先生，双喜大年，新老公庆典名义主席马整坤工友，工委会主席陈辉文工友，理事会主席吴连亨工友，副主席马桂荣工友，曾英豪工友，总务郭德南工友，副总务林之光工友，马来西亚九王大帝总会长纳豆李贤年工友，纳豆马成平资深代表，双喜大年联合会顾问纳豆马新忠资深总务马雄信先生 ，YB 林桂仪医生周议员，准纳豆陈国祥司仪员，曹国良司仪员，以及全体各善宫的代表们、各善男信女、各位同胞，大家晚间好。首先，我要代表国际贸易及工业部副部长纳豆李志亮向大家致歉，因为纳豆李志亮刚好有任务在身，不能出席今天的庆典。我同时也要代表副部长感激双喜大年新老公斗母宫理事会的邀请，为这项富有意义的集中区花车游行主持开幕。这项获得集中区关注及期待的盛事，三年前第一次主办就获得各界给予良好的评语，
在本区各独母工组织的积极配合之下，已经成为了北马区的其中一个特点。各位工友，各位善男信女，双溪大年拥有马来西亚独母工圣地的美誉，在同一个地区内能够拥有超过十多间的九王爷庙，已经成为了全国的记录，这也是双溪大年居民的福报，我们应该好好的珍惜。所以说人多好办事，感恩各圣公理事会拥有高瞻远瞩的眼光，多年来积极维持圣公良好的友情，同时发起主办基中西花车游行的活动，以轮次性的制度主办这项活动，不但加强了各圣公之间的联系，同时也壮大了斗母宫组织的力量。我希望这项活动能够继续的举行，因为花车游行可成为有潜质的旅游产品，不仅能吸引国内外游客的莅临，更重要的是能教导各族人民互相了解各自的文化，进而互相尊重。基中区花车游行活动除了庆祝一年一度的九王大帝庆典之外，同时也能吸引更多的游客的到来。同时我也希望明年基打州迎接旅游年，州政府能将这项活动列入旅游年的节目之一，让更多人认识斗母宫，将九王大帝的精神发扬光大。今年的庆典主题是斗母扬善，善尽为乐，九王复孝，孝道为根。感谢各地圣公组织在马来西亚斗母宫九王大帝总会的领导之下，向来积极推动社会慈善福利，为地方上谋求福利，发挥九王大帝慈悲为怀、为善聚乐的大我精神。各位善男信女，各位同胞，马来西亚是一个多元文化、多元种族及多元宗教的国家，各族同胞应该敬信先贤们所辛苦建立并留下特有的国情，发挥互相尊重既和谐共处的精神，尽全力去维护既珍惜今日所享有的一切。对此我仅希望大家不要受到外来的影响，尤其是广际网络上的不良影响，在国家面对经济压力的同时落井下石，造成更多不必要的负面影响，加剧互相仇恨既不负责任的谩骂文化，破坏有助之间良好的友情，让国家面对更沉重的压力，到最后自食其果的却是我们自己。我们都盼望看到人民团结一致，建立一个团结、民主、自由既繁荣的国家，让马来西亚也能傲立群国。近来数月憎恨的言论及互相猜疑的气氛，充分测试国内的印刷及网上媒体，令人民不仅为国家的前景担忧。我们要有一个真正的多元社会，全民团结，不被我们不同的宗教、种族、文化及语言的分别而分化。相反的，我们的多元社会应该是我们团结一致的基石。不管我们在种族、宗教、文化及语言上有什么不一样，我们都是马来西亚人，我们都对这个国家抱着忠诚不渝的心。我们只有一个国家，那就是马来西亚，我们有共同责任，通过各个种族、宗教及文化最好的方法、价值观和传统来发展我们的国家。最后我仅代表国际贸易与工业部部长高度李志良宣布拨出5000令吉给新老公斗母宫作为这项活动的基金，同时再次感谢大家的盛情邀请，祈求九王大帝保佑大家平安
幸福安康，贺境平安，风调雨顺，谢谢。